谁说丰田开不坏？谁说丰田穿三代？只要是车都得坏。刹车它也不紧踹，跑了31万公里不走了，挂任何档位它都不动。变速箱里边啊，扔，一直在响。客户说这车2年没开，等再次开的时候就知道。看没看？这都是什么？弹珠、滚针、铁屑啊！这车啊，我感觉它不是放了2年没开呀，是它开坏了又放了2年才新修啊。输入轴啊拽出来之后，发现里边这个离合器烧了。里头干高温了啊、看看哪嘎碎了，看没看着那些铁屑，全是干稀碎，齿轮都干碎了吗？这车损伤严重啊！并不在这里头呢，干稀弄看没有？原因在里头呢。这里啊，原本有一个轴承干没了，弹珠全部夹到齿轮里头了，干稀弄啊！轴承弹珠都躲这儿了，你看没有？呀，全是原因找到了，轴承残骸在这儿呢，这小子捣的鬼呀，原来是。